桃园市原住民族人口数超过了82,000人，全国第二多。市议员张秀菊争取原民专属社宅，都发局长说明，现有近600户保障原民入住的社宅，占比15%，高于中央保障的5%，是否会努力满足原民的居住需求？民政局统计，截至今年2月底止，桃园市原住民族人口数超过82,000人。市院张秀菊替原住民发声，争取原民专属社宅，同时呼吁都发局在大溪规划的原民社宅不要纸上谈兵。你们在报告中又提出一个新案子，社宅的基地也在大溪。本席看到这个地号，明显应该基地位置的腹地不大，你们现在推给原民局评估，评估可行性的经费也没编，按照其程，最后明年编列，后年完成评估，再来规划设计。本席担心，在本席这一届任期内，依然一事无成。都发局局长江南智回应，中央住宅法鼓励社宅混合居住，桃园市目前有3955户社宅，其中原民将近600户，占比约15%，远高于中央保障的5%，是否会努力满足需求？针对原民专属社宅这件事情，其实在住宅法的第二条其实有明定啊，如果要做原民的专属社宅，它必须要有教育跟文化的推广的需求。那所以其实在去年的会期，其实一桌提出来之后，其实我也跟那个陈局长这边其实有在讨论这件事情，所以才会提出大溪的那一块，因为原来的那一块它也就是在我们的大溪老街上，那虽然基地不大，可是我们当时评估也可以盖得到大概30几户。张秀菊表示，要和中央反映需求，建议部分社宅基地保障50%原民入住，新建原民文化公社，让各族群的民众能够就近参与原民活动，相处更和谐。